概前面那几秒是它的处刑曲，所以到时候这一次应该很好玩哦。闹神，我上神，我今天要干嘛？来，各位，我今天要来接续一下我们上一集的 Solo Live 吧。有鉴于我有稍微把它做一些研究，好不好？就开始在讲今天的主题之前，我们先来稍微带一下我发现几个点。因为由于它还没开播，所以它资讯非常之少，好不好？但是我能确定一个点，就是说呢，他们这一次它是有连组的。你知道为什么会发现吗？因为我们现在手边的话有这一侧嘛，这一侧跟今天要开向这个飞电魅传物语，好不好？这一次是一个先行的一个特点。然后为什么我会讲会有连组这种东西？因为呢，他们其实在这一次的一个官方一个宣传图上面有表示说，如果你用3个刷起来的音效什么，但是呢，官方测的那个话，它是一个神话、一个生物、一个物语这3种嘛，它是各种不同类型的。但是我们现在手边这个是神话，这2本是物语。你会发现一个点，其中有2本是重复的，刷出来的音效跟官方那个完全不一样。我也不知道为什么，但是那个音效还蛮酷的，所以我们今天会测试给大家看。但是我要先说，我没有那个的原本台词，所以我没有把它做翻译，抱歉，好不好？但是2侧有。可是呢，我们今天最主要是来帮大家看一下这个，好不好？试玩我们的飞电魅传物语，好不好？这本设计起来还蛮好看的，好不好？然后这本是外观就像采用全白色做一个设计啊，那这个书身要采用黑色。但是我当时一直以为它是使用荧光绿，可是又想说用荧光绿好像又会很廉价。ZL-1本身属于荧光绿加黑色啊，但是后面的 Humagia 都是白色，所以这本书整个是使用白色做的设计，是完全可以接受的，好吗？而且还不错。然后我要先讲一下，因为它本身是 SG 版本，这一次 SG 没有搭载任何音效，它就只是个壳，空呢，非常苦烂，好不好？啊，这样子就直接打开，非常轻松。它是直接打开到第2页的部分哦，大家注意一下，它没有第1页，这个还是可以自己掰开啦，蛮好掰的。这样子，里面的图啊就是一个ZL-1的手，然后再加一个脸比较圆一点的小秘书，还是很可爱，好不好？手后面啊就是成千上万的 Humagia， 蛮好看的。这本书意境我觉得设计的非常好。那下面的话是有一个英文的一个象形字，大家稍微看一下。基本上如果你们想要了解这个的话，很简单，英文象形字换回来之后呢，然后再把这英文字全部用发音念出来，它就会变成一段日语，你就知道在讲什么。因为我日语很烂，所以我没办法帮大家翻译，不好意思，因为它以为没有带任何的声光效果嘛，所以呢。就像这样压也是不会有音效的，省钱省到极限。因为由于我的盒玩还在路上，好不好？所以到盒玩到之后呢，我们再开那些连组给大家看。所以我们今天大概只会先玩2侧，可是3侧的音效没有办法玩出专属音效，所以就不好意思啊，变身。哦，好帅啊！哇，这音乐用的超好。好了，各位，我们现在刷完这个单侧的一个变身之后呢，大家发现一个点就是说呢，这一次的传说骑士应该会很有趣，因为有几代的话他们会采用原音嘛，有几代是用自己的音效做 remix。我现在不能100%确定，但是我能确定说，大概前面那几秒是它的处刑曲，所以到时候这一次应该很好玩哦。来，我再近一点给大家听一下，来啊。因为它本身属于 SG 嘛，所以没有咻的那音效，因为那咻的音效是只有 D 叉才有，这大家注意一下啊。所以这个 SG 非常可惜。然后呢？哇，很不错呢！有发现那前面那几秒是它处刑曲的一个配乐啊，然后整把剑就变成黄色的。我第一次这么期待传说骑士的音效完全长怎样？它整把插回去，它差不多长这样，就是 ZL-1 书是开的。所以呢，我现在想来测一下它的必杀技会不会有变，这我蛮好奇。测第一个飞踢。这样必杀音效是差不多的，没有像上代ZL-1在必杀里面的音效有改变。这个也差不多。然后呢，这边我要先讲一下第3个必杀技，顺便修正一下。然后基本上它是要把剑插回去压才有用，这个大家注意一下，上次有点玩错。可是这个点就是说呢。
SG 的这个被取消了，SG 少一个必杀技，然后呢测一下这个必杀技。还不错。然后这边多补充一个点，它这一共有3本书嘛，所以到时候这个可以刷3次。有没有刷了3本，然后它就变なるほどなるほど。其实这来说，这个感觉应该刷3个不同车会比较好玩。那来试试看好了。可是就算刷3次，可是它刷出来那个音效好像也没变。可是有可能我们不是连组啊，所以这还不确定。好了，我们现在介绍完这飞电之后呢，我们现在来2测试完。好像你册子越多，音效越长，我的手越酸。这差不多就是我们2侧的音效。我们现在大概能确定，就是说2侧有可能就是你不管刷哪两个，只要位置是对的，刷出来音效应该都是长一样，顶多就是书名唱会不一样。我们来测这看看。对，跟我想的一样。基本上你只要刷2侧的话，它的音效都一样，顶多就是书的唱名不一样。因为是拿几本书附加在这把剑的一个能力，因为它后半段的一个日语翻译就是长这样，感觉是有点偷懒。奇迹骑士，它这已经用到奇迹的部分，可是他们这一次是采用剑与魔法，所以我觉得这个台词还蛮酷的啊。来，我们来试试看换位。对，跟我想一样，音效是一样的。简单的概括就是说，2侧的话，就让你插哪个位置，应该都是完全没有差的。最主要是3侧时，你是用哪3侧才会改变它的音效，好不好？我们来试试看2侧的必杀技。它 fire 变3次，我觉得这个算是蛮酷的一个点。必杀技表现情况的话，就感觉跟1侧都差不多啦，顶多多唱名一个这个，再多加几次一个 fire， 然后呢，再一次把这2个一起压。然后我要先说明点哦，因为官方就没有做特别的说明，所以我不太确定真的要怎么玩，所以我们先用压为主好了。
种必杀，可能就要请官方帮我们解答。我知道大家最好奇的3册，我们现在就来玩一下，好不好？我一直说这个音效超帅，我超喜欢这音效的。虽然我没有这个的台词啊，但是我稍微去比较一下，它跟有连组的情况下，就是这个的台词基本上是完全不一样的。所以到时候如果你可能拿随机3本刷，应该就是这音效没有错了。就类似像是欧兹，你只要使用非连组系列，他们就会只会跑出固定音效是一样道理。但他们这个音乐真的是很好听的。帅炸，好不好？我超爱这个音效的，这音效真的是感觉有点像最终形态音效，我不知道为什么。听一下3册必杀技哦。就要跟我想差不多，斩击啊、爆炸都乘3。蛮帅的。好啦，这差不多就是我们目前近况的一个发现啊，就让我们确定说这个应该没有意外，应该是有连组可以玩的。你刷不一样这个音效都一样，那就没有意义嘛，对不对？所以等到我们合完送到头，我再帮大家测试一下正式的一个连组，因为合完送到头至少我们有2个连组可以玩 ，OK 吗？以上就是我们这一次影片，如果喜欢请把那边分享，每周关注我们下期见。